市议员李敏勋示范开车从远远路往市区方向右切进来，直接倒垃圾的正确方式，非常方便又安全。这是为了方便暖暖地内地区居民利用早起上班时间倒垃圾，在地方议员争取下，从3月1号开始，早上7点到9点之间，市政府环保局在地内抽水站旁边设置得来速垃圾收集点。民众可以直接开车或骑车进来，到垃圾车旁边倒垃圾及回收物，避免停在远远路上，可能遭到后方货柜车等大小车辆撞击，方便又安全。后来在我们的努力之下，其实就是把这个地内站把它增设。那目前是暂时试办一个月，那从3月1号开始，这一个月会来做一个试办。那这个地方这个站有一个好处是说，它在停等的时候，民众可以有一个车道，直接从这个车道顺行车道进来，那就不用停在外面的红线。那因为远远路上早上要上车要上班上课的车辆非常的多，那也相当危险。那如果有一个车道进来，让民众丢垃圾会比较安全。那这一个月里面呢，这个丢垃圾的时间是从早上的7点到9点，2个小时的时间。由于刚试办，还有很多民众不清楚这里新设一个垃圾收集点以及怎么来这里倒垃圾，市议员李敏勋和太太周代义贴心的在现场导引，并且告知地内民众可以来这里倒垃圾，不用特地再到暖江桥头的垃圾收集点倒垃圾。不是因为地内地区的民众前往这个抽水站的前往这个丢弃站的时候，因为要行经直接直上台北，所以有些民众可能会直接穿越马路，那造成这个那边当地的整个交通状况非常的危险，那时常发生大小车祸，所以我们才会来研拟说，原本说这个环保站是不是要迁移地点，还是说增设一个地点。后来我们跟环保局开过好几次会刊，也现场也办过会刊，跟后续好几次协调的会议之后，我们决定要在这个地内站增设一站。那暖暖班还是维持原本还是有维持在运作那它是7点到10点，这是暖暖班的部分。那我们地内这边就是缩短一个小时，就是7点到9点，那请民众多加利用这个便民的一个措施。李敏勋表示，这个新增设的垃圾收集点先试办一个月，再看成效，决定是否正式设置这个垃圾收集点，或是取消设置。呼吁地内地区的民众可以多加利用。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